咳嗽刚才咳嗽的原因呢是大气层越来越薄，越来越薄，越来越不保温。这个原因呢是马斯克发射火箭把大气层搞坏了，搞薄了，漏气了，所以现在百姓也没专门针对这个修理，因为老地球基本上要报废了以后要建设新地球了有很强的进步性。好，再见，再见。